发生的很这样。哦，快得不得了，地震的加快呀，地震的加快。它是按比例的，你出生的拿这个盘，你地震的它也拿这个盘子，你是有它是那个按标准看的话要看3倍，按照标准的话它是500转左右吧，500转左右看你520，哎，520转，你现在要上不到1500了，就是要3倍。这个还不能能不能交的，就是从你在先慢着吧。看清楚。哎，先慢着吧，再把那个放大一点。放大一点肯定坏的快呀，啊，肯定这个机器肯定坏的快，那样吗？一样的呀。